持续来关心新竹竹北的气爆案，造成了多人受伤，包含了一名16岁高中生，全身至少有90%烧烫伤，被送到加护病房救治。而这位高中生和其他住户在气爆发生后逃出公寓的画面也曝光了。当时高中生先跑到中庭冲水，但因为家属叫不到救护车，只好用机车三贴，赶快把人载到医院急救。而少年的舅舅还心痛哽咽表示，希望县府赶快出面处理。监视器画面拍下电梯口和楼梯口住户疯狂逃出，这也是新竹县竹北气爆案的大楼内部。其中一名16岁高中生伤势严重，只见他忍着疼痛狂奔到中庭。因为他们家爆炸，他有先去隔壁邻居先冲一下，找到水管洒水降温，接着要到医院紧急处理。但高中生搭的不是救护车，而是由家人骑机车三贴载他到医院。路口监视器拍下，心急如焚的家人一路按喇叭示警，要快点将他送到医院急救。是怎么没有搭救护车？这边消防就只来一台而已，他喇叭就按了，哔哔哔哔哔哔就冲很快啊，是几乎几秒一两秒钟一闪就过去了，整个一身烧焦黑皮就脱掉了。第一时间是全身白的，已经当下都真的没有皮了。小孩子真的也没做什么错事啊，是你们的瓦斯导致我们这样子。我是觉得，你们承认错误又怎么样？受伤的是我们啊。舅舅讲到眼眶泛红，而气爆大楼周一将开始启动修复，重点住户可能还要在外面住5到7天。而25号下午，县府到场开协调会，依旧让住户很不满。这么惨了，然后我们要自己先垫钱进去，可不可以说先拨一笔经费给我们这些住户，那住的方面或吃的方面各方面都可以运用的。杨县长他没有诚意，早上有来。是因为在大家一直攻击他，他都没到。下午说要开会，你都是派那些底下部署来，他们能决定什么？现在当务之急，政府和厂商要协助受灾户安置，要尽力让住户渡过难关。记者新竹综合报道。